在贵州省西北部有一个世界最大的原始天然杜鹃林带，享有地球彩带、杜鹃王国的美誉。它美如仙境，灿烂绚丽，吸引了全球的目光。这条杜鹃林带呈环状分布，总面积125.8平方公里，带宽约1至3公里，绵延百里，故得名百里杜鹃，是全球唯一的杜鹃花国家森林公园。百里杜鹃有马缨杜鹃、露珠杜鹃、团花杜鹃等43个品种，囊括了杜鹃花的全部5个亚属。每年3月下旬至4月下旬，各种杜鹃花竞相绽放，漫山遍野，千姿百态。放眼望去，百里花山色彩缤纷，犹如广袤的锦缎华章，铺山盖岭，绚烂生辉。百里杜鹃是亚洲大中华区10大自然原生态旅游景区，曾有杜鹃花似海、琼山留异乡之美称，是春观花、夏避暑、秋休闲、冬赏雪的生态旅游胜地。近年来，百里杜鹃更是声名远播，惊艳了天下人，美翻了全世界。